我是狗狗贝。哎，姑奶奶，姑奶奶，你饶了我吧，你别叫了啊！戴上面具，它可以帮助不想透露身份的人遮住面容，玩得尽兴。地下赌场是利用室的产业，李用室的祖先就是双头天狗。一定要带上它吗？你随意。我是狗狗贝。一会儿你被利用室的人暴打一顿扔了出去，可别怪我没提醒。狗狗贝现在很紧张嘛。姑奶奶，姑奶奶，你饶了我吧，你别叫了啊。哎，你不怕利用室，我怕呀。哎。